时出来，又抱琵琶半遮面。转轴拨弦三两声，背景曲调弦又轻。弦弦掩抑声声嘶，嘶诉平生不得志。青春环游记，让我们将时间和空间的概念打破，让江南人家的小桥屋檐读懂汉唐故都的堂皇豪迈，让山城水乡的朦胧烟雨洒在阳光充沛的椰林沙滩。阳光，我最喜欢的阳光。让孩子迷上昆曲，让巴黎邂逅长安，演绎古人的喜怒哀乐，感受历史的悲欢离合。青春如诗，所赴之处皆是绝句名篇。莫成了，求莫了。有了他呀，父亲交代我继续编撰易传的任务就指日可待了。把我酿的好酒拿来。好，微臣参见皇上。爱卿免礼。如今我大唐万国来朝，鸿胪寺的人手明显不够，今天我们就来敲定这个鸿胪寺城的新人选。这酒还是当年的滋味，酒还是一样的酒，人也不是从前的人。我知道错了，你还怨我吗？为师啊，最近在研究草书的韵笔之道，特意来看看公孙大娘舞剑，找一找灵感。自你走后心憔悴，白色油桐风中纷飞。落花似人有情，这个季节双飞，夜深人静独徘徊，奔向喜悦，闭上双眼难过头也不敢回。千呼万唤始出来，又抱琵琶半遮面。转轴拨弦三两声，背景曲调弦又轻。弦弦掩抑声声嘶，嘶诉平生不得志。去来江口守红船，绕船月面江水寒，江水寒。敢我此言两九里，却作粗弦旋转机，旋转机。赞歌，袅袅炊烟，小小村落，路上已到这。我最心爱的祖国，你是大海永不干涸，永远给我碧浪轻波，心中。你给我切一段甘蔗好不好？一段，一小段好好，五毛的，老板，我要五毛的。好，可以了，可以了，不要了，谢谢老板，谢谢老板，真不要了，老板。我太硬了。好了，我们喝完了。我要掀桌子了。摄像机录着呢，你这么暴躁吗？那你先。我去。跪下磕头。跪下磕头。求你原谅公。你我魏大勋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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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怎么又有他呀？魏大勋。又有他吗？魏大勋，魏大勋怎么了？又怎么了？他现在穿二郎腿，现在这样，魏大勋疑惑不解，黑人问号脸，狗，哮天犬，边牧，贵宾犬，这是狮子狗，特别二的狗，一米二的狗，金毛。
很美吗？这是花旦啊！这是花旦啊！花旦，我们俩穿什么呀？我们俩又不是花旦。花旦，我们俩穿什么呀？我们俩又不是花旦。古有大米，古有娘，拿我米回回来。挑战失败。哎，失败了，失败了，失败了，成功之母，没事了。这215克，20斤，8年，时间顺序写的，回答正确。我考试开卷还可以，开卷还可以，历来都可以。第一名是魏大勋，要把上面那层的蛋糕全部吃完，全部吃完。为什么受伤的总是我？诸葛亮干嘛？诸葛亮啥？诸葛亮嘎饭。就拿一个拿手机跟他拼了，诸葛亮嘎饭。张飞问姐，我们有大勋在，肯定没有问题。像这种吃光的东西，太简单了。这么跟哥说话吗？啊，是大哥。你先坐下，就坐下。我天，我们选完了，别吵吵，别吵吵。魏大勋，你怎么喂我，我怎么喂你啊？谁挑菜？哎呦我去，咬我手。这么大鸡腿，太大了。快点快点快点，他们要吃完了。哦，对魏大勋使用道具，现在立刻马上，范丞丞，使点劲儿，最后一组准备，这个给范丞丞，这个小姐姐啥意思？你小姐姐使劲给我摁他，你给我一下，小姐拿这个使劲摁啊，就这么刮，好，马上，好，马上，往这吧，不不不不，啊，这啊。你最受不了别人对你做什么，你现在的样子我最受不了，你这个恶魔。你想说什么，你再说一个吧。我讨厌你，我讨厌你。拿没拿下来，昨天晚上给你那么长时间。哦，大演员导演。不再有是哪来的，不再有哪来的。怎么就不再有了？你听自己唱，听自己唱完你不难过吗？平时的训练都去哪了？不是我没听过这首歌啊，没听过这首歌。开始，一边的对，一边的对，一边的对。哇！开始淘汰吧，对吧？咱俩比如说就玩的比较凶猛，让别人淘汰也没办法，对吧？这没办法，这我们尽力了。你都说完话了，你快点吧，给弟弟打个样吧，你加油加油，我给你勇气，给你了，传开了，不是梁静茹的。这样我先跳，给你打个样行不行？你不跳，真的，你跳，我保证跳。我先跳，你就跳，绝对跳。哎呦我的妈！快给我展示一下啊！大勋，你们要说点什么吗？就觉得大家，我希望大家都勇敢一些，因为哥哥很勇敢了。希望大家也都勇敢一些，然后做一个快乐的人，好吗？跳了啊！啊来，我们就是连试再拍了，好不好？好。来，先准备啊，3、2、1，开始。停。且慢。推推推，教主教主教主。转身，各位。考个账户计。我周芷若，不学今日之辱。犹如此差。犹如此差。啪撇地上。我现在去找我的监视器了。
开始。吉时已到，新郎新娘。看一下，看一下。我跟你说，现在啊，照明抢亲，成功！上阵成功！综艺咖。哎哥，我今儿是不是还问你这个事儿啊？对对对。然后大勋哥特别无奈跟我说了一句：“我演那么多戏，没有人看呢，那他们光看我综艺了。”所以还是我，因为我其实花在拍戏的时间要比花在录综艺的时间要多得多。你综艺都这么多了，你拍戏拍多少了？今天还好几个要上，《平凡的荣耀》。南烟摘笔录，算了，这是个剧宣吗？真的真的，然后我就觉得，我没，其实对于这个我没什么想说的，啊，那这也是我的工作。对啊，没有任何一个人的，他努力去做到做了自己的工作，最后还被别人说三道四，不管是不是综艺咖吧，其实我是不会放弃演员这个职业的，尽管你怎么说，我还是会演戏。